12月29号下午5点，蒋总统在总统府约见了驾机投奔自由的反共义士，现已成为中华民国国军军官的吴荣根少校。总统对于吴荣根义士返正归来所表现的机智、勇敢和决心十分称赞。蒋总统还询问吴荣根义士近日生活状况，并嘱咐他在工作之余要抽暇读书，充实学能，做一个优秀的国军军官。